最新画面要带您来关心的是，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蔡英文来到了云林造势，可能是因为维安的车队呢对路况不熟，车队绕行了市区，迷路了40分钟之后才抵达了会场。事后呢传出这让酒后车队进场的云林县长苏志芬气得当场飙出了车队驾驶是共产党派来乱的情绪性的字眼，让现场的气氛瞬间降到冰点。总统参选人蔡英文晚间来到云林参加造势活动，车队绕行云林市区抵达晚会现场，但这个时候已经比预定时间晚了将近一个小时。云林县长苏志芬在现场等候多时，发现原来是维安车队驾驶开错路，才会整个大delay，气得当场破口大骂，甚至还飙出维安人员是共产党派来的情绪性字眼。因为小英主席整个的行程的话有延误了，大概有40分钟。对，那么延误了40分钟，到底是为什么？小英车队上演民航计，惹火苏志芬大骂维安车队，而陪同人员眼看苗头不对，出面缓颊。现场把他们当自己人，所以现场有时候在讲，都是为了他们好。没有讲什么。这个时候，苏志芬似乎气还没消，再一次对维安车队重炮轰击。哎，不是迟到10分钟，是迟到40分钟了。蔡英文到云林，却因为车队驾驶对路不熟，被苏志芬冠上共产党名号，好端端的造势活动瞬间模糊焦点。东森新闻云林报道。